好，来看这个惊险一瞬间，这是一艘东港级渔船菲律宾外海作业的时候，船长竟然中风了，紧急赶快请求海巡署救援。而船长儿子接获消息非常担心，跟着海巡船舰一起就到外海来救援父亲。而父子俩是在这种情况下在外海相见，两个人都流下眼泪。海巡小艇冒着大风浪接近渔船，赶紧抢救中风船长。臂拉起小艇，船长上船时明显眼歪嘴斜，海巡人员紧急替他做检查。东港级渔船有名六号在菲律宾外海作业时，船长突然中风，无法开船请求救援。船长儿子接获消息，赶紧跟着海巡船舰一起到外海接父亲，父子相见，泪眼涕零。当时呢，儿子送到渔船的时候，他非常的感动，跟儿子在那边呢说谢谢谢谢谢谢大家。船长中风没人开船，大海上航行非常危险，船长儿子嘱咐海巡人员帮忙照顾父亲后接替开船的工作，海巡人员赶紧将中风船长送医救治。中天新闻王家庆、包金宁 SNG 小组高雄报道。